你敢信，这个人只是在上厕所时突然被一个神秘人一脚踹到了另一个世界。1036号准备完毕，穿越目标斗罗133号位面又安排了一位穿越者，这个月的奖金终于可以稳操胜券了。咦，怎么有人窥视我？原来是屏幕前的您啊。祝愿各位大大五一快乐，今年各位必定大富大贵，逢考必过，科科满分，明天就会脱单哦。各位大大右边的点两下，拜托您了。我靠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我怎么就变成了一条龙？还有这天上世界云吗？姓名李天，位置星斗大森林，种族魂兽黄金龙，实力10万年魂兽，战斗力媲美人类顶尖封号斗罗，战斗力不下于兽神帝天，潜力成神无望。我竟然穿越成了一只魂兽，这尼玛不是找死吗？谁不知道现在魂兽的处境，那是铁定要成为唐家人身上的魂环啊，就连作为100万年魂兽的深海魔晶王都无法成神，现在就只有一条路可走了，只要度过了这个雷劫，我就可以化成人形，化形之后去了人类世界，以我的天赋也能做很多事了。这究竟是什么？星斗大森林什么时候出现了这么可怕的凶兽了？帝天，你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吗？难不成是主上苏醒来了？这股气息和古月娜的气息完全不同，那是一股至刚至阳的气息。对，只有黄金龙才有可能对我带来这样可怕的压抑感。古老的龙族血脉重现，我龙族皇族血统黄金龙出世了，我兽族必定崛起，瑞兽诞生不久，龙族皇族再现，这是大兴之兆。走，我们快过去看看。与此同时，森林的另一边有一位俏丽佳人睁开了双眼。大陆上竟然还有这样的血脉存在吗？那好，拿来吧你。我操！我是谁？我在哪？我刚刚不是在渡劫吗？好像有一只大手把我抓到了这里，看来此人的气息就应该是古月娜了。血脉纯净，毫无杂质，不错，看来我古月娜注定要成为新的龙神。你想干什么？你该不会是想吃了我吧？你怎么知道？看来你还挺聪明的嘛。你是黄金龙，我是银龙，若是吃掉你，说不定我就能冲击那个至高的境界了，以后我或许就是新的龙神了。听，任务发布，强吻古月娜，牡丹花吓死，做鬼也风流，别说话，吻他。任务奖励，获得传奇功法阴阳龙神诀，修炼到极致可以变成龙神。这活好，我喜欢，嘿嘿。听，恭喜宿主完成任务，获得阴阳龙神诀。阴阳龙神诀，神秘功法，需要拥有黄金龙血脉和银龙血脉者配合修炼，修炼成功，两者融合便能合并两者的优势，获得龙神血脉。你竟然敢这样对我，我要嘎了你！仙子且慢，你又想做什么？你这种登徒子，我必嘎你！我知道你为什么想要杀我，但是我现在还不能死。黄金龙虽然是至高血脉，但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你觉得直接吞噬掉我的力量就能成为龙神了吗？这不过是你的猜测。诚然，你很聪明，黄金龙和银龙确实隐藏着成为龙神的秘密，但绝对不是简单的吞噬那么简单，不然上古时代不知道多少黄金龙银龙拥有了龙神血脉。你怎么知道这么多的？我有着变成龙神的方法。其实你之前推测的不错，黄金龙和银龙融合互取所长，就能进化成如龙神一样至高的血脉，但是这种融合绝对不是单纯的吞噬，就算你吞噬掉我也无法完全拥有黄金龙的所有属性和力量。你有什么办法？我这里有着一道修炼功法，名叫阴阳龙神诀，里面记载着成为龙神的方法。阴阳龙神诀，快把那功法交出来，我可以考虑不嘎了你。这功法需要我们两人一起修炼，你想对我出手都不行，我将这功法交给你也不是不行，但是以后你不得限制我的自由，我可以自由出入星斗大森林，你不得阻拦。成交。书籍介绍，阴阳龙神诀分阴诀和阳诀，将各自功法修炼到极致，分别可变成纯阴体和纯阳体，纯阴体和纯阳体融合互取所长，皆可变成龙神。两位修炼者需要心意相通，情投意合，不许有杂念，否则将会融合失败，重者有可能丧失生命。这是情侣功法，我们现在是一条绳子的蚂蚱了，你不可以对我出手，而且修炼我们这个功法需要情投意合，以后我们就是情侣了。谁跟你是情侣了？你休要胡说。不做情侣就不做情侣呗，反正我又不着急成为龙神，我这点修为就算和龙神是同一个品种，修为太低也没什么用。那就先将功法修炼到顶级程度再说吧。哼，我可没有要和你做情侣，真到了那时候，我就不信没有别的办法。
我过一段时间就准备走了，然后离开这里。你要走星斗大森林不好吗？你离开干什么？这里是很好，但是现在神界已经将魂兽成神的渠道给毁了，想要成神就必须重修成人才有机会。你也可以在星斗大森林修炼啊，在这里有你需要的一切资源。可我要经常出入生命之湖和星斗大森林，早晚会引起神界的注意，我不想连累你被神界发现，而且我想去人类世界历练一番，然后成神保护你。就在李天说出保护你这三个字的时候，古月娜内心也泛起了一丝说不清道不明的情愫。既然命运将我和古月娜牵在了一起，那我就要保护好她。唐家人的崛起都是只会欺负女人，比比东、千仞雪、胡列娜，既然我出现在这个世界，那就是唐三命运终结的时刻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将是这片天地的主角。这人灵魂的气息竟然给我一种压抑的感觉，难不成也是魂兽重修的人，还恰好来到了这里，难不成是有什么目的？丁，任务发布，请宿主将缺乏种族意识的小五拯救出来。任务奖励神级武器黄金龙枪。这任务正合我心意，看来此人散发的微弱魂兽气息是小五无疑了。小五时辰到了，跟我走吧。你是什么人？来找小五什么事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和小五说话轮得上你插嘴？找死！第一魂技缠绕。这就是你的实力吗？太慢了，也太弱了。哥，对不起，我要走了，你照顾好自己。你很聪明，没有插手，否则我就把他嘎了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带走小五？我叫李天，至于我的身份你还没有资格知道。无论你是谁都不能带走小五，你如果非要带走他，就只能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你只不过是一只癞蛤蟆，还想要吃天鹅肉？就你这点实力，如同废物一般。小五为什么不帮我？难不成这么多年的感情都是假的吗？就算感情是假的，那六年的同学之谊也没有吗？哥，我不想伤害你，要是我太过关心你，反而会惹怒了李天，他是来找我的，这是我的罪责，我不能让你卷进来。李天，你该死。我说你是个废物，你就是个废物，有意见吗？好强的实力，在没有释放武魂的情况下，一拳就把一位二环大魂师打飞了，这样的实力恐怕达到魂宗以上了吧。最主要的是他还这么年轻，以后他恐怕能够突破魂圣，甚至是魂斗罗。自古英雄配美人，我操，刚刚那个人只不过才大魂师修为，还想拥有那么漂亮的少女，这不是找死吗？一只弱鸡如何配得上美女？在我面前你的那些骄傲不值一提，从此以后希望你认清你和小五之间的差距，小五不是你能染指的。这一脚为了被唐三欺骗感情的千仞雪而踢，这一脚为了被唐三他老师欺骗感情的比比东而踢，这一脚为了胡列娜。小五，我们走吧。不，小五你别走，你不能走。小五，我的小五。哥，对不起。不许回头，跟我走，不然你会后悔的。一个人类魂师，我可不会在乎他的性命。你敢信？心思单纯的小五居然会主动献上了自己的初吻。没想到身为黄金龙血脉的你就只有牙签大小而已，可怜啊可怜，让我给你换个好东西吧。咦，怎么回事？我怎么感觉今天身体有些不一样呢？算了，不管他了。能不能让我和我哥说说话再跟你走啊？还叫哥，叫的可真亲热啊。唐三是个人类，而你是魂兽，人类和魂兽之间有着血海深仇，不仅你的母亲葬身于人类之手，你的族人也是，在这种情况下你还喜欢上一个人类，而且还是跟着人类天才混在一起，你这样跟杀死你母亲的那个人有什么区别？难道我真的错了吗？我这样真的算是背叛种族吗？是啊，唐三是双生武魂的天才，未来一定会突破封号斗罗，唐三的出现不知又会杀戮多少魂兽。我这都是为你好，你现在觉得唐三很不错，但这只是表象，要是你真的喜欢上他了，以后你会活得很痛苦的，说不定以后你大名二名通通要因为你而献祭给他。你血口喷人，唐三不是那样的人。我说了这些，难道你的心里还没有答案吗？还有唐三的父亲唐昊可是当年威名赫赫的昊天斗罗，最近可是一直在唐三附近暗中保护着他，难道你以为你那微弱的魂兽气息能瞒得住一个封号斗罗吗？他自己九十级满魂环用不上你的魂环，只不过是一直都是为了给唐三日后留着用罢了。
我还可以告诉你一件事，唐昊身上的十万年魂环就是来自他的魂兽妻子蓝樱皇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妈妈，我是不是做错了？你被人类的绝世强者杀害，而我现在却亲近一位人类冉冉升起的绝世天才。妈妈，我该怎么做？丁，恭喜宿主成功拯救小五。现在小五彻底断绝和唐三在一起的想法，不过小五对唐三还有很多好感，需要宿主后续慢慢消除。丁，恭喜宿主完成任务，获得任务奖励黄金龙枪。黄金龙枪乃是黄金龙之绝强武器，品级堪比神器，配合着宿主的血脉和武魂使用，可以将黄金龙枪的威力催化到最大程度。不错不错，这枪的手感不错。你的身份到底是什么？我，星斗大森林的魂兽至尊李天。你怎么可能是？哼，你虽然很强，但也不至于那么强，你应该也是十万年魂兽，只有十万年魂兽才能重修化形。你不信？只有十万年魂兽才能化形，而星斗大森林的顶级凶兽修为肯定超过了二十万年，甚至更强，我如何信你？那我们打个赌如何？打赌？你想赌什么？要是我能证明我是星斗大森林的魂兽至尊，你就亲我一下怎么样？你臭流氓，谁愿意跟你赌？你怕了？我就跟你赌了，要是你输了，你不能打扰我的生活，而且你还有还给我自由。好，帝天，出来吧。参见大人。事情调查的怎么样了？唐昊确实在那个地方，请问大人要对他动手吗？不急，这种事情自然是去交给武魂殿，顺便让武魂殿承我们一个人情，告诉他我的身份。大人乃是高贵的上古黄金龙族血脉，是我等魂兽一族未来的领袖，希望你以后好自为之，若是对大人不敬，我等必不会轻饶你。放肆，帝天，他是我的人，不用你来教育他。是，大人，那我现在就去联系武魂殿的人。为什么帝天会对你毕恭毕敬？在龙族里，血脉等级森严，我的血脉比帝天的血脉高贵，所以帝天才尊敬我。比帝天的血脉还要高贵吗？现在你该兑现承诺了吧？帝天的身份想必你也清楚，只是现在在人类世界，帝天的身份不能暴露。不过你质疑帝天的身份的话，我可以将他叫过来，让你感受一下他的实力。不用了，你赢了。讨厌了啦！你们快看，这个男人居然在拉着小五姐的手。你是谁？为什么拉着小五姐的手？我是你爹，你算那根葱？多管闲事！找死！拿命来！圣哥好样的，好好教训一下他。我们的小五姐手可不是谁都能拉的。就是，一个废物也敢牵小五姐。你太弱了。我操！少在这儿给我装十三，在这个学校，除了唐三我就是王。太弱了，比唐三那个废物还弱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以后小五是我的女朋友，至于那个唐三，他和小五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。你这家伙是故意的吧？嘿嘿，那是肯定的，正好让他们都知道你已经名花有主了，趁早让他们打消掉那些不切实际的想法。伤得很严重，把他带下去吧。你是谁？为什么打伤我们学院的学生？我叫李天，你便是玉小刚吧？蓝电霸王宗宗主玉元镇的儿子，武魂殿长老，黄金铁三角的智慧之将，十大魂师理论的创造者。你怎么知道我的身份？这小子身上的气息怎么会给我一种非常压抑的感觉？我怎么知道的并不重要，我今天就是来揭穿你虚伪的面具。丁，恭喜宿主触发任务，请宿主让比比东认清玉小刚的真面孔，断绝对玉小刚的一切念想，并剥夺玉小刚的武魂。任务奖励武魂亲和力。注意，玉小刚的真正武魂其实是光明圣龙，若是吞噬了这个武魂，宿主的修为将会大幅度提升。武魂亲和力是什么东西？系统，你倒是给我说明白啊。我自问我从来没有得罪过什么人，你想要干什么？你是没有得罪过我，可是你的弟子得罪过我啊。是因为小三吗？也对，小五这么年轻又漂亮，有其他的追求者也对，若是小三有得罪你的地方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你要是给我跪下磕三个响头，说不定我可以考虑饶了你。哟呵，你竟然如此羞辱我。你刚刚也说过我可是武魂殿长老。武魂殿长老？你也配？你敢信这个主角居然让玉小刚给自己下跪道歉，又让唐三心甘情愿喊自己是废物？你要是给我跪下磕三个响头，说不定我可以考虑饶了你。你竟然如此羞辱我，我可是武魂殿长老。武魂殿长老？你也配？不管你是什么人，武魂殿都是你得罪不起的存在。你可代表不了武魂殿，
你这个废物连魂尊修为都没有，长老之位更是比比东立牌中屹立宝才得来的，不知道承受了多少压力和非议。可是你又是怎么对他的？你明知唐昊是武魂殿的敌人，可你还是心安理得的培养唐三。像你这样无耻的人我还是第一次见啊。你胡说，我没有，我玉小刚不是这样的人。我还知道你当年对比比东有龌龊想法，却又被武魂殿高层发现，然后被赶出了武魂殿，之后你就立刻去找了柳二龙，无缝衔接，后来千寻疾身死，比比东成了武魂殿教皇。这时候你觉得和比比东在一起你才能获得最大的利益，所以你故意带着柳二龙回蓝殿霸王宗，只要宗门的人知道柳二龙的身份就会让你们分开。当你离开柳二龙之后，你不想直接去找比比东，害怕比比东和柳二龙看穿你的虚伪面孔，所以你来到诺丁城隐居，希望等风头过去再去找比比东。可是没想到在诺丁城你又遇到了唐三这位绝世天才，你想要依靠这位绝世天才扬名立万，所以你就开始培养他。至于唐三成长起来会不会威胁到比比东，你根本就没有考虑这些，因为比比东在你眼里也不过是一个可以利用的可怜女人罢了。亏我平时还那么尊重他，没想到啊，他居然是这样的人，真是画虎画皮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此刻李天的声音像是地狱判官一样审判着他的罪行，而玉小刚听着李天的声音情绪也彻底绷不住了。难道我不想做个好人吗？上天给过我机会吗？你又怎么会知道我从小受到过什么样的欺负？但这也不应该是你利用别人的理由。我想要变强就只能利用比比东，比比东那个臭女人真是单纯啊，我随便制造几场偶遇她竟然真的误以为是缘分，于是我就开始利用比比东在武魂殿得到利益。我靠着她在武魂殿阅遍了武魂殿的典籍，有了一身学问，我那个十大竞争力很多时候都是比比东帮我想出来的。我说让他帮我推广，帮我出名，他还真的答应了，还真是单纯的可爱啊。哈哈，李天，你要杀我的话必须要考虑好后果，比比东很爱我，要是你对我出手，比比东不会放过你的。威胁我，我最讨厌有人威胁我。你看你的眼神还是很不服啊。嘿嘿，你觉得要是今天你说的话让比比东知道了，比比东还会在乎你吗？你把这些都记录下来了。不，你不能这么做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，求你不要让比比东知道，不然他会让我生不如死的。你不是想让我给你磕头吗？只要你不让那些事情让比比东知道，你想要我磕多久都行。贪生怕死之辈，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要放过你，不过我并不会嘎了你，要不然后边剧情就不好玩了。你骗我，你这个疯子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这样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好处？你想多了，我这样对你只是单纯的看你不爽而已，你有意见吗？你这个恶魔，你会得到报应的。我的武魂居然是光明圣龙，我发誓今日我不死，将来我一定千倍百倍的偿还给你。老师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，让你受苦了。小三，我以后彻底变成了废物，我连武魂都被他们给破坏了，他们还逼我下跪，他们简直是恶魔，都是李天还有小五，都是他们在欺辱我。小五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就算不喜欢我，不想和我在一起，那又如何？我不在乎，可是你还要对付我亲爱的老师，像你这样蛇蝎心肠的女人我还是第一次见。三哥，我没有。三哥，玉小刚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你不要相信他，你以后要离他远一点。小五，你以为我还会相信你吗？既然彻底不愿意相信我了，那以后小五和唐三之间再没有任何关联。唐三，小五是我的女朋友，既然你管不住自己的嘴，那就让我帮你来管管吧。废物，你和你的老师一样，在我面前都如废物一般。李天，你有什么事冲着我来？欺负我老师算什么？真是师徒情深啊。唐三，你要是主动跪在地上给我磕头求饶，承认自己是个废物，说不定我就饶了你这废物老师一命。为师有你这样的徒弟这一辈子值得了，纵观我这一生我做错了许多事，你不要管我，你以后要好好的活下去，为我报仇，不要让李天好过。哎呦，想要咬舌自干吗？有时候死也是一种很奢侈的事情呢。唐三，你最好快点，我的耐心是有度的。好，我跪下，我说还不行吗？对不起，我是废物，我是废物，我是废物。小五，我们走吧，他们已经没有资格让我正眼对视了。小子别亲了，再亲就秃噜皮了。你管得着吗，老家伙？你瞅啥？不服气吗？这是我女朋友，你个单身狗。还有你也别瞅了，
说的就是你，拿手机的那个，还不抓紧找个对象，难不成还要我给你介绍吗？没想到我隐匿这么多年，这个大陆上的人难道已经忘记我的名字了吗？连我的孩子都敢如此欺辱。这个人是封号斗罗，李天我们怎么办？别怕，一切有我，没有人能够伤害我们。三个十万年魂环，这就是李天的强大之处吗？难怪我在他的面前连还手之力都没有，魂尊修为还拥有这般可怕的魂环配置。很好，你的天赋很惊人，连我都不禁叹服，可你偏偏招惹到了小三，那么今天注定就是你的死期了。废话说完了吗？帝天出来吧，记住速战速决。谨遵主上之命。这个气息竟然在我之上，敢问阁下尊姓大名？无名帝天，换地方一战，以免误伤小辈，如何？好。唐三本座放过你两回，有在一在二，没有在三，今天既然你想找死，那么你就把命留下吧。贼子，你敢杀我儿？小伙子，你的对手是我，高手对战你还敢分身，简直是在找死。经过百年的修炼，李天与古月娜终于将阴阳龙神诀修炼到巅峰，两人合力便能融合成新的龙神。